个时阵哦，咱啊黄皮拢都爱等于花莲，吼啊较早输呐讲着起平的钱，啊都脑更都甜起来。我真好大胆，啊我就伫个地卡我就讲，师傅你免烦恼，只要我李家欢啊伫个吼，我一定会认真来看无安尼啦吼。每次我若收到钱，我就会默默地甲师傅讲：“师傅，你免烦，我即摆阁收到偌济钱啊！”啊，我家己讲，家己要哭。师傅，若伫讲十五天爱付一摆钱，啊，我就欠几啊十年的金嘛吼。啊，哎呀，我看师傅欠钱，我就金嘛家去换砖啊，家好师傅去平。咱钱就是讲吼，爱用对咱这个济贫教富，还是讲这个建设吼，拢都嘛是这钱用在建设去啊。啊，这个是好事情啊，不是说坏事情啊。当然，我不会反对了。李家华骑士，还有呢廖骑士这夫妻档哦，他们呐、啊，从加入慈济啊，已经呢超过35年多了啦。他们两夫妻呀、啊，现在。虽然年纪大了，可是呢，还是以最初的那一念心，看到师父了解，要为人世间呐、啊，这造福。花莲缺少的医疗，他花心立愿帮助师父盖医院。紧接着医院呢，一个个的完成，他都是不断的付出啊。他的同修老伴呐、啊，同样也是陪着他，总是呢，执成队的任务啊，他都是呢，绝对不缺席。现在已经90岁了，还是呢这样服务精神啊，那样的放下身段啊，真是一个长者风度啊！时常看到他们，都是心宽念存，都是欢喜随喜付出。同时他从退休以后呢，投入慈诚队啦，不管是出众的工作他也都做，像921的工程，那他也都投入啊。更早的我们要盖副砖的时候，工程他也要投入，这种呢出众的工作啊，一直一直到现在，任何一个地方他都投入，而且呢，慈诚队他哪里缺人要做，他绝对呢不后于人，不落后于人呐、啊。比如说大爱台开始需要影视志工。他也是率先的去接受培训，他也是最早从花莲医院开始，夫妻都投入医疗志工，没有缺席，一直送到了现在，这都是呢他那样的甘愿欢喜的付出。假如没有勤务呢，他就是。环保，现在还是哦。我个讲就是讲哦，我从八三组开始了，啊，转哦这个咱自身的时，就讲八三组开始我就看到讲咱这个瓷器这个事业，这个工作真好，跟我也是真有迄个，我喜欢的工作啊，就是，所以讲我迄阵啊就是我讲我。一直一直在做，我绝对无要退转，就是讲做到最后，哦，因为上人哦，爱着咱有在迄个所有咱师兄师弟之中来个帮忙，才有法度通完成讲咱那个慈济这个四大事业任务。这都是一对哈、哦、同心同志愿的同修啊。
时常现身说法，能说能做，而且令我最敬佩的一心一志，绝对呢心一点点都没有偏差过。哪怕呢像嘉华他呢曾经有两次的车祸啊，都很严重，但是每一次啊看到他，他都说，师父你放心，我会尊长，会叮当，可以动，可以做，我绝对呢这一辈子啊不空过。师父你说的啊，是啊，是我说的啦，但是呢你要留着你的身体要做更多。他说人生无常啦，这是师父你说的哈，但是呢师父说的他都是很坚持的，这样的精进。哎呀，每一次看到他呢，他总是能那样的心宽念存，35年间呢只有看他的精进，没有停替过。的确人间菩萨总是要修行啊，慈济这个团体啊，它是一个宗教精神的团队，宗我们人人啊都要有一个生命正确的宗旨，我们不只是为人世间而付出，还要宏观天下，如何让人人接受到了正确的道理，道者路也，这种道理这一条道路呢能引导人人啊方向不偏差，这就是宗旨，人生的宗旨。那教呢都是终生的教义，要学好我们在人世间今生此世不要偏差方向，来生来世啊才有一个美好的我要做的什么，能自我有个方向，要不能的话我们人人啊都由不得自己而来，而且呢随着业力啊而牵绊着，心想不开，烦恼多多啊，行为偏差，错误也多。所以我们人人一定要有一个宗教的思考方向啊，所以要好好的修行。那看到了非洲呢当地的自公菩萨可以从赖索托南非啦一直呢的周边的比如说波扎那，从去年到现在呢已经第8次了，他们呢为了要把这份的爱呀在这样苦难的世界里要培养出种子，同时呢就把苦难人他们不怕辛苦，所以一直呢坚持啊，这都是他们呢人生宗旨，也是呢他们不断的撒播爱的种子，当地的人不断的学习，所以他的宗旨他的人生的学习，他们今生呢都已经脱离了他心灵的贫穷，现在呢已经心灵的富有，可以帮助别人啊，他们很愿意很欢喜去付出。
我常常都很感恩，感恩呢这一群台商在那里变成了人间菩萨，一切都是因缘呐。由于他们的发心，可以呢帮助这么多人因缘苦难苍生。只要呢菩萨走过的足迹，遍地都是莲花绽放出来。啊，只要主这人行过的所在，总是呢可以看到啦这种啊菩萨的种子遍洒人间，这都是呢我们修行的道场啊。